一日送去，哪会到即摆才转来？因为足大爷，我送伊到门骹口，伊问我真侪话呢。问你啥物话？伊就问讲，太师爷你对我好无？要你安怎甲回答？我嘛是甲伊讲，太师爷你对小会真好，恋爱相待。啊，毋过伊摕钱互我，讲叫我着向太师爷你赎身啊。啥物？要赎身？伊讲因足家吼，讲有查间啊，讲要许一个互我做家后。哎呀，华安，你毋通叫伊骗去。其实我嘛有意，就要想你一个查某囡仔做你的妻室。哦，啊，毋过若伊讲足家吼，查间啊真侪，每一个拢是姿色过人，啊讲每一个就是要任我挑选呢。哼，足家的查某囡仔，敢会比我花家搁较侪心？好，华安，我甲你讲，我华府所有的查某囡仔也共款，任你挑选一个起来做你的家后。啊，多谢太师爷。华平，在。这时传令落去，华府所有的查某囡仔，到花园集合，互华安挑选。是。水啊！老水啊！紧啦！但你是咧安怎安尼大惊小怪？哎呦，叫你较紧嘞！但是咧紧啥人？我即摆认真咧用功读书，你吵啥？哈，免读啊啦！咱兜发生大代志。哈？大代志是啥物代志？你紧讲。我今仔日吼，看到咱府内遐查某囝，逐个拢抹粉抹干的，搁穿足水的，去后院哦。啊，去后院创啥？听讲是阿爸命令，叫咱内底遐查某囝，集合点的后院要互华安选。哈？啊，伊是要家己选起来创啥？做某啊！哈？嘿，要若安尼，咱爸吼真无残杀哦。当时咱兄弟仔要娶某的时阵，伊若无互咱安尼选。都是讲，伊若有安尼吼，我绝对会选秋香起来做某。我嘛是同款。啊，惨啊！大兄，但是我较输秋香哦。若是去互华安选去，啊，咱要安怎？来去，伊后面看卖咧。对，行。连一个也无选着。华安啊，你衫裤是安怎，哪会破甲呢？啊，都，变有人，华安的衫哦，是去互迄个比利甲揪破的啦。为什么？
为什么来掠破伊的衫裤？都遐比你大家拢足喜欢华安啦，大家拢叫华安，就爱甲伊选啦，Q 过来 Q 过去，毋才会甲华安哦，安尼有甲甲 Q 甲无手软啦。夫人啊，你看卖哩，实在好笑，好笑！华安，咋？我府中的查某囝，最少也有40外位，敢讲你连一个都无介意？变太师爷，外府的查某囡仔也无全部到位啊。花瓶，在府中的查某囝仔，敢拢无到位是？太师爷，有啊，拢嘛全部到位，互华安挑选。哪有咧？有一小部分无够啊。花瓶，在是倒一位无来？禀太师，除了书校老夫人接手的春夏秋冬，伊外村的拢嘛到位。公公婆婆，这素香是书校宝贝，哪会用去华安挑选嘞？公公婆婆，华安就将袂新来华府，伊做代志真认真，而且教导两位少爷功课日日有成。公公既然要华安伫秘鲁的中间挑选一位车色，当然书校婆婆这4位也是秘鲁啊。夫人，你看只哦。老爷，你既然有言在先，当然是袂用咧食言啊。安尼好，华安，在你赶紧去改换衣裳，到庭院听候。多谢太师爷。华安选了是安怎哈？我阿爸敢毋答应讲，迄素香拢要挑选。太师爷讲吼，叫华安去顶面等，可能是会叫素香去互伊选。哈！去了，咱两个兄弟也无望啊！你莫去甲爸讲。行。老爸，无意思，无人安尼啦。这4个吼是咧伺候阮啊尔的呢，免哪会用去互迄路财啊华安选？都是讲嘛，伫小块路财要娶一个某，凊彩查某干一个送伊就好，都安尼小弟代做。无你的代志，唔准你插嘴。免哪会用去无插的啦。无若要去，无嘛讲叫春香，搁有夏香，甲冬香，因去就好，迄秋香免去啦。都是讲，敢若讲秋香啊会用得过，规矩叫我做事都好啊，你得。什么？你想着娶秋香？你配去无？我少爷呢？对，老爸，阮大个配袂起，若要配相当嘛，着我规气嫁互我的。拢甲我点。点甲我娶入心。无用，你啥物件？打出来！夫人，敢讲你甘素香来叫华安？老爷，华安既然要选素香为妻室，伊只是要选一个啊。何况华安是咱华府的人，素香其中是伊若来嫁，同款嘛是住在咱华府内面，有缘会用咧伺候我，应该还佫较袂离开我。对，我险啊就叫袂记。夫人讲得真对，安尼好，你赶紧令素香西装打扮，到庭院叫华安挑选。素香，在
装打扮，通我去定义，互华安挑选。你是安怎啊？无要去西装打扮？夫人，我无想要去。夫人，我无爱去。无爱去，是安怎？我无爱嫁，我咧说老夫人你一世人啊。嘿，这是老爷之命，袂用的无去啊。其实咯，我甲老爷早就有意要将你许配互华安。夫人，我毋甘离开你啊。哦，莫非你是无介意华安啊？素香要由华安挑选，嘛无拄拄讲会去选着你呀。夫人，也毋过伊的。安怎？你早就知影讲华安一定会去选着你啊？好啦好啦，莫阁讲啊，你紧去西装打扮啊。今日。
春到人间啊，桃花红，百花盛开好芬芳。小路弯路花开红，一蕊鲜花伫要送情郎。桃花的水莲啊，美又香，我华安的无相啊，采的花丛啊，多谢春香啊，要将花送，请你转送迄个有缘人哦。夏天的好花啊，正新鲜，敢是甲君有的了啊缘。下乡有意要来将花献，问君你可愿是采的好莲？可怜的结拜哦，不念定下乡有意，迄个将心啊。烦恼的红事啊，比看恁还无好去攀家人啊。我暗暗欢喜，在心内。春夏秋冬是并头排呀，春养夏养是我无爱，煞咧就是秋香啊，伫要送花来哦。也冬天为友，腊梅香，阮含羞送花啊，情意重。阮问郎你敢是迄个道情种？请将意义来有的重重。东阳啊，这个梅花开放，在东北不惊霜打雪纷飞的。不言两岸飘兰相对，花不休，采的冬梅啊。
叫该路比啊飞哟。元龙厝的是永远落去，阮元龙厝情永不移。阮了伊有情，袂有伊，用声啊当爹，当爹连你记，连你记。我点秋香，真是天生一对。感谢太师，华安，你实在真有眼光。多谢太师呀。无言甲伊回乱风，对伊的倾心也已成空。阮对阮的痴情将是无，阮自恨无啊。盼在哟，华安，今仔日就互恁两个人缘分拜堂。感谢太师，你款啊，你，这叫做头香切药啊。你真是该切落。哈哈哈哈哈！